分手就分手，本来就长得丑，拜拜就拜拜呀，下一个更乖。来呀，猴哥，有什么狗？来整两个秘密吃。兄弟，把你老味道哈。哎呀，两颗秘密的是那为啥？我不牛啊，拿货就拿货啊，我不得给他屁话多。拿货就拿货，我家住都不打头。来，黑老师再整两口。老魏，哎，客气啦。对了点，就是要心态放好一些，该吃吃，该喝喝，啥事莫往心里搁，泡泡澡，看看表，舒服也妙，死也妙。这天下那么多猴，赶快找出一个就是。这有句俗话说得好啊，天涯何处无芳草，何必要带本山岛，本来数量又不多，何况质量也不好。你说我说的对不对？嗯，对，你说的看，你啷个都说对的。哎呀，哎呀。